谁说他忙了？我他妈直接跳起来大喊卧槽！我爹说的，我也看出来了。你爹曾是御医，宫里那些个卧薪尝胆的事儿他不知道。我气得红了脸。这么说，我穿里衣，我蹲下捉弄大黄狗，我听话本知道羞羞的地方手舞足蹈的样子都被他看去了。骗子！江恒清真是个大骗子。大哥不瞒你，后来这些小花小草都说呀，这三皇子在宫里中的毒，偏偏撑着跑到我们这桑陵山才倒下。你说是不是有点蓄谋的意思？哼！江湖上的骗子，但凡有点江恒清的演技，也不至于吃不饱饭。骗钱，拐无知少女，那都是分分钟的事儿。不出几日，宫中传来消息，五皇子叛国，择日问斩；三皇子护国且救驾有功，被封为太子。百姓纷纷拍手叫好，因为这三皇子是个清明的人。那天夜里，江恒清就翻进我家，闯入我的房间。我坐在床边，抱着枕头睥睨着，可有什么要交代？江恒清这厮倒是很自然地在我身旁坐下，也不装了。为夫隐瞒了自己的病情，还请夫人责罚。你才不是我夫君！我羞红了脸。那本王是你何人？他正色道，像是有些生气。第二天，我他妈就变成了御医，只给太子看病的那种。林姑娘，太子头疼。林姑娘，太子浑身难受。林姑娘，我皮笑肉不笑地给江恒清把脉，差点没忍住要掐死他。我还要上山采药，还要给百姓看病呢，不取就不取，折腾我干啥？回太子殿下，您过于气虚，时日不多了。看着他不怒反笑的狡猾笑容，我觉得似乎是不是说错了什么。果不其然，夜晚我刚上床，这人就闯了进来。你干嘛？本王前来指证，林姑娘所说气虚，根本是无稽之谈。他放下罗帐，不由分说欺压下来，一寸一寸褪去我的衣裳，浓烈缠绵的吻压得我喘不过气来，身上阵阵指尖划过的酥麻让我不自觉地嘤咛出声。林姑娘依人失误，我可要好好罚一罚。靠！私报公仇。后半夜，无论我怎样哭着求饶，江恒清愣是不退半步，还咬着我的耳朵勾引我。好环儿，叫声夫君来听听。我叫了，我人没了。后来江恒清主动让了太子之位，那位刚柔并济的二皇子更加适合这个位置。我们成了亲，一起游历天下。我靠我的医术闯出了一片小天地，当然我知道其中不少他的功劳。他靠着他的家财万贯养我，整天除了宠我就是宠我。某天他说想要个女儿，我后退2步，干巴巴地笑着，下个月再说吧。某人摇了摇头，笑得很是开心。番外一，我叫江恒清，三皇子，不受宠。我还是个瞎子，当然装的。8岁随母后被打入冷宫，10岁亲历母后之薨。与此同时，我装瞎的本事越来越好，也因为这样掌握了不少秘密，虽然承受了很多屈辱。爬过男子胯下，淹过冬日池塘，受过下人辱骂，也挨板子打，躺过10天床板，我都忍过去了，因为我是瞎子，我不能反抗。可是我发现林玉一家的女儿林桑怀一举一动都晃得我眼睛生疼。她没有给我送糕点，因为她还没我高，偷不着。她也没有带我爬屋顶看星星。她说每一个小草小花都有生命，于是她蹲下来扶起墙头刚被来找茬的五皇子踩了一脚的狗尾巴草，很认真很温柔。她说小草很疼，但是嘴不饶人，还在痛骂刚刚走的那个人。小花儿也是牙尖嘴利的，
心疼我心疼得紧。我忘记了身上的疼痛，入神地听他讲着花花草草眼里的世界。走的时候，他挥挥手说：“祝你今天开心，明天的开心留着明天再祝。”从来没人祝我开心。第二天他没来，我很快投入宫廷的尔虞我诈中，都快忘了这件事，只当那日是个梦。但我无法控制自己一遍一遍回想。我这才意识到，林桑怀扶起的不是狗尾巴草，是我。江衡山最近动作频繁，这些年我在宫中忍辱负重，暗中拉拢了不少势力，也是时候让这个横征暴敛的武帝收收心气了。他恐怕以为自己下毒的计划万无一失。我中毒，可以借机去桑陵山等遮林桑怀，他会把我带回家。没等到他，我可以服下抑制的药物，虚弱的去寻他，他也会带我回家。感谢武帝，幸好等到了。我睁眼的时候，他就在床边，一副非常难过的样子。他长大了，水嫩嫩的脸，纯净无杂质的眼睛，他一定是心疼我，还得意地摸了摸我的头。可是他问我叫什么名字，后来我没有说话，我不知道他是忘了我，还是我的样子变化太大，或者他根本就没有记得过我。他去采药了，我见了林御医，他知道我的忙是装的，我也同他讲了我的计划，他表示全力支持，我们还达成共识，瞒着林桑怀。我还了解到，林桑怀那日回来，兴奋地讲了很多关于我和我院子里的小花的故事，只是第二天发了高烧，忘了七七八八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重新认识。我吃了他做的饭，手艺很好，只是都是素的。当今圣上已经苛捐杂税成这个样子了吗？我皱了眉，没看见对面林桑怀有些失落的表情。我体内的毒已经抑制住了，彻底解开不是难事，只是还需要知露草。我知道这对林桑怀来说不是难事，只是知露草长在陡崖边，他一人去我不放心。我跟在他后头，他和我说话，又回头看看我。大哥，他和槐树讲话，煞不到我们这片就成。我垂眸暗想，今天晚上出去办事要记得和暗卫交代一下，到时候兵变不能杀到这来。大哥，你见到知露草了吗？我忽然疯狂嫉妒那棵槐树。等一切都结束了，我要他天天叫我夫君。行，谢谢大哥呀。他问到了，拉住我向上走。他的手又小又软，握起来好温暖好舒服。那个，我比较幼稚，就喜欢和花花草草猫猫狗狗说话，你别奇怪。我知道，小幼稚鬼。他见我不说话，微微瘪了瘪嘴，我猜他一定又在想他邻居家的大黄狗。大黄狗不可留，你在这里乖乖坐着哦，等我一个时辰，我去采知露草。我低着头，让他以为我会听话地坐在原地。我想跟上还是难事，于是我目睹了他为了采知露草搞得自己满身疲惫，又晕晕乎乎在林里绕了很多圈。要不是我要装瞎以博更多同情，我都想毫不掩饰地大笑几声，把他哄进怀里。以后生个女儿吧，随他，可爱。野狼出现之后，我虽信任他能与他沟通，却也多留了个心眼儿，还真叫我发现了不对劲。野狼兽性太大，和武帝司牢里的动物一样，是妖物。林桑怀见事情不妙，准备转身跑。我环上他的腰肢，轻轻地安慰道：“乖。”那一刻，他一定觉得本王巨帅。这是他看我的第152次。我知道他在怀疑我，但我还得装，不然晚上怎会看到他穿着薄薄一层衫的模样？你想说什么？他愣了一会儿，我以为他要质问我，没想到他不好意思地摸摸鼻尖说道：“
你辛苦了。我说不上来我是什么感觉，酸涩、无奈，还有一些甜蜜。我的出身和我过往的经历让我变得不会表达，我只好下意识地偏过头。他跑出去了，去看大黄狗，又一脸虚惊一场地跑进来。大黄狗绝对不可留。半夜，他慢吞吞地坐起来，抱住小腿，忍住不发出痛声。